既有的官僚体系这个军事体系不可能一夕之间全换，还是有既有的 SOP、既有的计划、既有的训练，然后就是简单讲，就是说有人准备了数十年做的是同样的事情，这个不太可能因为这个领导人换就是让这些人的准备完全一夕东流。那么在美国国内讨论公共政策跟那个建国主义的时候，常会谈到就是说，我花了几十年的时间对抗苏联，不管什么时候，我还是会认为苏联是个坏东西。这个是很正常，因为每一个机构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读有本非常经典的著作，就是这个 The Sense of Decision， 就是这个美国一个知名的学者Ellison 讲这个古巴飞弹危机的这个书。这本书基本上，如果说呢，你这辈子只有时间读2本国关的书的话那基本上大概读这个2本。如果只有时间读1本的话建议大家去读那个理解国际冲突。这边那个叫奈以写的叫做 Understanding the International Conflict。那这个不管，重点就是说呢，今天来讲你不管谁当了总统这个区域的客观的这种军事的对峙跟各国的这种想望不会骤然改变。比如说朝鲜半岛的问题谁当总统？因为美国不会是要变更现状的一方，会变更现状在朝鲜半岛不会是美国，只可能是北韩。但是这个不是美国谁当总统再怎么样，我也不能够完全去控制北韩要怎么做，他想怎么做或他会怎么做。所以换句话说，谁当总统这个优先顺序要怎么改变大容易，因为你要朝鲜半岛不发生军事冲突，不是我们美国怎么做就一定有效。重点还是在金先生的手上当然，他理性判断的话，他也不会随便发动战争因为我们可以去把他的这些 minority 或者是他的这个决策的 option 排出来，但是也不能排除说他不那样做还是有那个可能。所以这个绝对还是没有意义的，因为这些国家都没有变你光美国变，他们没有变，那这个还是一样就像外面在下雨就是不管你个子长高还是个子长矮，你出门还是要带雨伞。顶多就是有些人比较习惯大雨伞，有些人喜欢带小雨伞，有些人喜欢穿雨衣，有些人喜欢就是说他觉得他跑快，他跑几步，外面就有车在等他，这个是决策理论的一个重要的概念。但是雨还是会下，他身体还是会湿，所以他还是不可能说有下雨没下雨，他的步伐不会完全。基本上来讲，南海会不会提升首先要看在南海的行为者有哪些比如说最有可能变更现状，当然有可能就是中国。但是呢，这个就要涉及到中国在这个地方的利益结构有没有剧烈变化的问题。然后要说他在南海这个地方，他有什么他的利益，他的作为跟他的利益的关系又如何？然后他的利益受到严格的挑战这3个问题决定了他会不会去积极的变更现状。这个跟美国谁当总统不一定有直接关系而是说我现在南海的问题现在来看中国总的来看第一个，很多人认为南海的石油非常丰富，所以这个中国想要全部据为己有但是实际上来讲这个也是缺乏根据的推论，因为这个区域原则上来讲，就国际海洋法来讲，即使南海全部是中国的，各国还是可以基于海岸线这个群岛水域的问题划定特定的经济海域所以这也还是一定是共享那如果说你要全部垄断的话呢总的来看呢，以现在石油的价格开采它的相对成本跟这个中国所需要控制的地方的这种可能的代价来讲也并不划算。所以有人说为了要争夺石油所以就要如何如何。实际上我们从越南的情况来看，越南呢，我在写过一篇论文，就是说越南在南海开采石油基本上大概已经开采出来了大概4000万桶的石油，它已经开了20几，有些油井是成功的，有些油井是失败的有些油井开一开就没有油了大家就开过电影叫烈火地平线开采石油是蛮冒险的一件事情，就是不是钻下去就一定会有石油出来那么越南开采了这么久尽其所能的在开采那么开采出4000万桶石油，那么以现在石油的市价来讲是多少钱呢？4000万桶，一桶就会100美元算，是多少？40亿美元。那40亿美元以现在中国来讲，它的贸易它的外汇，40亿美元是中国几天的贸易额，微乎其微的事情所以说我们为了石油，为了资源为这个地方开战不管是钓鱼台还是这个地方可以说是完全脱离理性决策的事情。因为你在开采出4000万桶的石油一桶100美元，还要成本知道吗？所以你的净利也不到40亿美元。你现在没有掌握这个地方的石油，难道你全世界其他地方就没有石油所以能源安全是，倘若这个全世界只剩下这个地方有石油
还是说中国或者是其他国家石油只能从这里来哦？那这个安全的依据力都不一样。但是问题现在显然不是这样啊。有在如果万一真的发生这种事情的话，这个当然就有可能。所以为什么美国或者是北约会对中东的安全会这么的关心？因为你在中东一旦这个石油出不来的话，这些全世界这些其他有石油的地方马上这个情势就会发生根本变化，不一定根本变化，但是会发生很大的变化所以呢，其实海湾战争，美国2次海湾战争，中国都是支持绝对没有说什么美国去打伊拉克是为了把石油搬回美国。实际上，美国去打伊拉克，最后得利最多，在那边承包最多石油合同的都是中国，因为他也知道他的能源安全是要分散日本最近也在分散，所以日本最近这个安倍跑去找这个普京那普京也很高兴的到日本，那最后结果就是日本想要从这个西伯利亚拉一条油管拉到日本本土，为什么拉一条？因为这样的话，它就可以降低对中东石油的依赖。现在天然气管已经谈好，因为天然气管比较好拉这个石油这个基本上是没有问题。因为早先日本的石油在1990年、1993年之前，最大的第2大来源是哪里？是中国。大庆油田在整个1970年代、1980年代最大的买主就是日本。后来为什么不卖了？不是因为中日关系的问题，是中国本身石油不够了，它变成进口国了其实而且大庆油田的石油的含水量也越来越高，因为它是一个老油田，所以开采的成本也越来越高所以现在来讲，纯的这个基于这个国企的存续的等等因素还在继续开采，但是经济效益已经不如进口这个在我19年前的第一篇硕士论文里面我就写到这个问题。一带一路它其实重点不是对于特定海域的控制，而是海洋航行的自由因为它强调海上丝路你现在如果海上航行不自由，要搞定这个根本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有人说“一带一路”或者是讲他要加钱去控制南海，这个反而是真的没有去体会习近平同志这个重要讲话的内容。一路的话只是丝路那是陆地中亚非常直接跟南海。那么第二讲亚投行这个呢，我可以跟大家报告这个在国际上趋近于是一个那种花边新闻，因为亚投行本身中国也没有真的打算要投入很大的资金在发展这个东西。亚投行初期资本是500亿美元500亿美元，中国基本上是出1/5到2%，但是他个人表示他不是控制，所以他没有出到所以他初期大家出100到200亿美元。那100亿到200亿美元是什么概念大家知道有个地方叫香港，香港的货币叫港币的发行是谁发行？香港根据现有法律香港港币有3个金融机构是法定发行机构，一个是香港上海汇丰银行，一个是中国银行，还有一个是渣打。那么香港上海汇丰银行只是3个发行行中的一个。香港上海汇丰银行2015年的资本额就超过800亿美元，所以500亿美元的亚投行，你说要这么多国家的基础建设的发展，国际信贷可以说是完全没有理解国际金融的运作，那差得太远，那真的是差得太远了。那个500亿美元，不要说是国际金融在美国国内就是一个中上规模的银行，汇丰银行资本额的5%而已还不要比汇丰银行的资产总额所以那个大家不要被这些这种东西，其实中国自己也知道得很清楚，他是希望通过亚投行增加他对国际金融人才跟金融秩序、金融规则的理解这才是重点。500亿美元就完了，那真的就好像你带500美元去拉斯维加斯一样。那如果你要去投那种在美国专门给穷人玩的时候，吃小老虎，一次投一次最小的1 cent， 也有这种的啦。你就可以这个晚上慢慢在那边玩，也是可以的啦。应该这样讲总来看，的确中国像您讲的，就是他也没有真的想这么想改变现状。不过目前从他的作为来看他在做改变现状的准备我再重复一次，他在做改变现状的准备。什么叫改变现状的准备？比如说他用军事力量介入这个地区他就必须要有基地他就必须要有码头这就是改变现状的准备。比如说他在发展这个航空母舰这个就是改变现状的准备。所以他有改变现状的准备。但是，既然你在做一件事情的准备的话，在国际政治里面会认为说你可能还是有这种问题。虽然就你的理性决策，或者是你现在作为，你不一定会这么做，但是你会做一个准备这是有可能所以我们还是判断它有改变现状的意义这个6项保证
基本上来讲，这个美国不会修改台湾关系法，美国不会在军事上咨询北京意见，不会在台湾跟中国之间做调整。然后呢，必须让中国和平解决。然后美国不会正式承认中国主权基地。基本上来讲，台湾关系法的本质就是基本上不承认人民共和国的主权是基于台湾，所以美国基本上跟人民共和国签订的所有条约都自动不适用于台湾。这是非常清楚，自动不适用于台湾。然后不会在台湾跟中国之间进行调停，这个基本上是有改变的。就在1996年范围的时候，他们是有扮演所以这一点我是有变动。那么不会在军事上事先征询北军的意见，这个我相信。但是总的来看，他透过报道的事也会让北京有所理解。所以我认为这是放空气。基本上，那么真正最要命的是第5项，也就是说呢，台湾的主权立场还是必须由中国和平解决。换句话说，台湾谁有权利对台湾的立场？所以这个是真的要命的，就北京要的是这一点，其他根本北京不在乎。比如说不停止对台军事武销售的日期，但是呢品质不断的下降，所以后来巴以通话讲的说话，这有什么意义呢？卖一把步枪也是销售军事武器的销售日期，修不修台湾关系法，这是你们自己国内这个拿来跟我保证也不需要你来保证这个军售征不征询北京的意见，中国当时认为说，只要中国强起来了，不信邪不怕鬼，征不征询也不重要所以不会调停。美国中国本来就不希望你来调停你这样是顺应他的要求因为中国向来强调是海峡两岸的问题是中国人自己和平解决自己解决所以你不来，这一点其实是，换句话说，这一点台湾人看了这6项保证觉得这么高兴，我就不知道是为什么，这完全是中国的意思然后中国真的要到是说，台湾问题必须由中国人和平解决，这不是国际问题这也不是托管地所以这必须是由中国人和平解决的，那就暗示了台湾的主权你美国承不承认跟你同不同意回事所以中国大胜真的是不晓得为什么大家会觉得这东西这么高兴。那么2016年呢，这个稍微有修改了一下基本上来讲呢，这个第一个是基本相同第二个也相同第三个基本上来讲也相同第四个也是，第5个是没有否定掉前面那个，这一条不是否定的前面那个像我这种闲来无事的人，对不对？这种东西看得比较多，可能就觉得说，你基本上这条没有变，没有变就是没有修改你没有去否定，代表这条是有效的所以我想起来，就台湾的主权立场也没有改变，就是立功所以换句话说，2006通过的版本，台湾人又不知道在高兴什么，那可以发现到美国国会通过这个版本之后，中国其实没什么意见，因为这是符合他们利益的。那为什么台湾人会这么高兴？我就搞不懂。通常美国国会一定是有台议员提出法案，原来的法案一定是我们所乐于看到的，但是在中间国务院跟其他许多议员的作用之下最后结果呢就会出现这种东西这个各位只要有兴趣对美国政治或者是国会运作做一些了解，就会发现这种事情非常非常常见。1982年8·17公告签订的时候，那时候我小6岁，那时候的舆论其实没有人提得到。那时候台湾强调的，我老爸跟我讲，就是说，真正最核心的概念是雷根对北京的要求，就是说美国落实8·17公报，逐渐停止对台军售，是建立在台湾问题必须和平解决的基础。也就是说，你不可以攻打台湾。如果你攻打台湾的话，我这个承诺是没有就会失效。因为当时台湾其实最 care 的是中共武力犯所以当时反正后面的6大保证是，可能当时的政府也不大希望大家去注意到这个问题所以现在来讲这个对于这个新的6大保证因为新的6大保证之所以出现，大家一定要让大家知道说，这是来自于旧的6大保证。6大保证呢，也就重见天日让大家所知。但是实际上你会看到，基本上来讲，站在国际政治跟台湾的利益的角度来讲，其实6大保证对中国绝对是有。那么，而且现在越改，基本上可以改的就是越空洞而且基本上真正6大保证最重要的还是刚才雷根当年的这个军售或任何问题的解决必须建筑在台海问题和平解决这个基本上的一个方向。那邓小平当时觉得说，当时反正也没有能力办所以承诺这个是 OK 的，而且将来可以绑一件事情，就是和平协议，就是绑和平协议之后呢，你美国一切东西就通了
因为我同意和平解决，而且台湾也同意和平解决，而且中国人同意和平解决，那么这个还有什么问题啊？所以这个又有6大保证啊，又有这个，所以基本上来讲，和平协议将来今天来讲，为什么会突然开始重视解6大保证？其实就是在凸显将来和平协议的重要性。突然强调6大保证，基本上就是在帮和平协议加油就对了。当然不用和平协议一定是不好的啦，和平协议也可以过。和平协议第一，比方说不要说是台湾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签，不要这样过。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和平协定，那也比现在好。